兄弟们，炎炎夏日，来个正宗的吸水螺丝。这个头还可以有这么大。撒点盐，涂一下沙啊。大家看一下，清洗好了，就这个样子啊。接下来就剪这个屁股啊。屁股打剪的不切合。嗯。你的大骨什么东西都可以扫，就不能扫这个东西啊！灵魂的紫苏。啊！现在有个争议啊，他们说这个螺丝不需要焯水的，我们这边一般都要焯一遍水啊。现在把这个东西炒一下。把这炒好，炒香。是放啤酒啊。螺丝倒进来啊，再放点辣椒，辣椒一定要多。这是无辣不欢啊！湖南人讲究就这种感觉，一定要辣。等一会儿就慢慢煮啊。接下来就交给柴火了。这是网红菜啊！兄弟们先干啊！啊，舒服。翻一下锅，把这个梭罗全部裹上汤汁。镰刀吃的呗。啊，辣。哎，选一个出来啊，这样子，又辣又麻，啊。吸的那一下，那里面那个汤汁突然灌进嘴巴里面那种感觉，哇，真爽！再配上一口冰镇的啤酒，绝！